接下来我们就谈谈呼吸啦。我们每个人成年人来讲，每天大概要接触大概5000到1万公升要呼吸，一定要。这个呼吸，由此可见，呼吸道功能正常左右了我们身体健不健康。呼吸困难，吸气胸口就好痛，但严重会让人好想死。他刚开始来的，他是一个60几岁的那个妇人，来的时候就说他疲劳、贫血，然后小便有泡泡尿，要来看肾脏。台湾最常见就是什么糖尿病啊、高血压、什么肾丝球，可是他都没有这些疾病。那他的肾脏为什么突然为什么坏掉？哈，那我后来是因为治疗效果不是很好，我就给他建议做个肾脏切片。那做完肾脏切片之后，很有趣的是，一般我们肾脏坏掉都是那颗球叫肾丝球，肾丝球是过滤尿液的那个，可它不是，它是下面那个球那个管子，那个肾小管近端肾小管坏死。那这一类的小管坏死，大部分都是一些毒物啊或药物造成的。然后就跟他再聊一下，他说：“哎，洪医师，肾脏坏掉会不会呼吸很痛？”他说他开始这近几年来很奇怪，就是开始呼吸很痛，而且不要碰他侧睡只要碰到一个位置都好痛好痛，他痛到他说像那个被车子碾过，他说真的非常非常痛。然后他说他家人都不相信他，都觉得他应该是在装病啊或者什么那我后来我就帮他照了一个 X 光，那发现他的那个两侧的那个肋骨到处都有一些像骨折一般的一个小裂痕。那你知道这真的是就是骨折般的疼，它没有整个断开来，可是都已经裂了。对，那当然他又有一些肾小管的一个受损，又有一些骨折，我就帮他做了一些毒物的一些筛检，发现他的血液中那铬浓度很重。他年轻时候事实上在那个电池工厂做过事，然后那个大家知道那个铬的来源几个，一个是电镀啊电池工厂，一个就是工厂的那个污染物排到农作物你吃进去，对不对？那吃进去的反而吸收在体内大概只有6%，可是要是吸进去的或皮肤接触进去的那个会存在两个位置，一个是我们的肾脏，一个是我们的肺脏。它为什么会产生到处骨折？因为它的近端的那个肾小管会把一些钙啊、一些蛋白质都一直流失掉。那流失掉之后，钙就一直流失，就是像严重的让骨质疏松一样。铬非常难去除掉，它的半衰期到，尤其你已经进到你的组织会将近30年啊。所以我们后来做了一些螯合治疗，做一些血浆置换或者什么，可是那个效果，尤其是它已经大量的那个钙质流失，我们尽量建议他补一些钙片上去。应该算玻璃人的。对，这个当然那个我后来说，虽然其实帮助不了他多少，但是至少给他一个证明叫痛病我觉得这个名字叫铬中毒合并痛病。那他拿了那个诊断证明后，再也没有人会怀疑他是装病了。讲到这个呼吸困难、胸痛的话，如果不是很紧急，一开始就去急诊找田医师的话，可能一般民众就会想说来胸腔科照个 X 光那这样子的一个胸痛或者是呼吸困难族群，其实有分年长的族群或者是年轻的这一块。那么年长的这一块，其实一般都是好诊断，那可能是肿瘤或者是说是肺炎那不是很好治疗。可是年轻的这一块呢，如果说 X 光初步照没事的话，常常就会被医师判断说它其实是一个焦虑恐慌、无病呻吟所以真正年轻的这一块，其实我们反而临床上会非常担心说是不是没有把它诊断出来那么有一个高中生，他很高很瘦那属于高瘦的族群。那么有一天中午，他就是午休比较累，他就睡得很沉。那当下午老师进教室的时候，他其实还在睡，所以班长说起立敬礼的时候，他就吓一跳，立刻很快的站起来那么敬完礼之后，他就觉得不对劲怎么胸口这个地方痛的回去之后跟家长讲，就去医院先照个 X 光。那医院照 X 光之后，也是初步跟他说没事的，可能就是肌肉拉伤。那过2天之后，他觉得这个痛并没有办法改善，而且有加剧的趋势所以就又来我们胸腔科门诊再照一次 X 光。那么照 X 光的话，我们一开始想说，这个高瘦的可能是气胸吧，这边找老半天，就是没有发现气胸。可是就发现一个问题一般我们知道我们的心脏跟我们的横膈其实是紧密贴合在一起的。那么这个高中生他的 X 光呢，心脏其实是漂浮在他的横膈上面。那么为什么心脏会漂浮起来呢？就表示说他的心脏下方跟这个横膈的地方其实是有一层空气垫着。那其实这个间接诊断说，其实这是一个纵膈腔气肿。那纵膈腔气肿一般都可能是食道裂伤，比如说喝酒喝很厉害，喝到吐到食道裂伤，或者是说深层颈部感染的一个族群。因为它是属于高瘦的族群那其实它是气胸的好发族群。那没有气胸的话，其实它发生原因其实跟气胸一样，只是它漏出来的气
不是往我们的肋膜腔去漏，它是往我们纵隔腔去漏。那所以这个有时候在看的时候没有注意到的话，就忽略掉了纵隔腔的气肿。那么另外有一位也是年轻的女性，她是我们医院的护理师啊，她一开始流感，那咳得很厉害。那等她流感过了之后，她这边这个右下腹的地方很痛，就想说可能是咳到肌肉痛吧，先开止痛药看看。可是1个礼拜过去了，还在痛，那就想说那再更强一点，开个吗啡类的止痛药好了。这样1个礼拜回去，还是说季医师好痛啊，哇，越吃越痛，那就更要担心起拍咪啊。对，那我们就想说，自己医院同工如果没诊断的话，以后如果在医院立诊，是，所以就大胆的帮他做了一个电脑断层。那么电脑断层照下去呢，发现他的肋骨其实有裂痕。那么其实他因为上一次流感的剧烈疼痛剧烈咳嗽呢，已经把他肋骨给咳断了哈。不过因为他这个只是一个裂痕，所以也不需要做特别处理，就是请他休息，给他止咳药，给他止痛药就可以了。骨头肋骨它自己会复原的。是，大部分可以吃。他还咳到肋骨状。我其实有类似的状态，也是这样。就是我之前有一次拍戏的时候，然后我收工回家，我开车开到一半，然后我也没有做什么，只是正常的呼吸，然后开车开到一半，一个吸气，我就突然好像整个就是肋骨这边是那种痉挛的感觉，它就抽住，所以就变我就没有办法呼吸，因为你呼吸它就会痛，所以我一边开车我一边是那种。因为我不敢吸气，我就用嘴巴，然后赶快把车停到路边，休息一下。他好像自己症状就减缓了，我就回家休息，然后继续拍戏。后来我那一段时间常常都是正常没事，但是有时候就会突然一个吸气，他就整个抽住，然后就开始痛。然后一痛你就不敢呼吸，后来就觉得会影响工作，因为有时候你真的讲台词讲到一半，对，突然来的，对，就没有办法，所以有一天没有班，我就赶快跑去看医生。然后那医生一开始就是他听我讲完我的症状，他也是一度有怀疑说我是气胸。医生说如果气胸你就麻烦了，他好像说就是要插，对，然后我听起来就觉得很恐怖，而且我在工作没有办法，对。然后医生说不一定啦，然后就是先照 X 光检查，所以 X 光照了之后，他看一下，他想说。好像没有到气胸，所以他有问我说我是不是有感冒，然后有没有剧烈运动。我说我最近也没有感冒，然后医生说有可能是因为好像之前的感冒的病毒，可能你没有完全好感染到或跑到，所以那时候他也没有做什么特别的处理，他就是说开消炎的止痛的药给我吃，然后请我休息跟不要提重物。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不要提重物。因为加剧它的伤害啊，就是可是它是对啊，就是要让肌肉有休息的时间。对。有一天有一个25岁的女生啊，她就跟维君一样是瘦瘦，然后很漂亮的一个美女，所以我对她有印象。那她的主诉是胸痛，那美女，然后胸痛，然后旁边有男朋友，你就觉得啊，又是一个公主病了这样子。然后可是呢，对，因为很常，这急诊真的很常见。那她那时候就坐在那个诊间椅子上的时候，她很特别，她是一直往左边靠。她说我一定要这样，真的很不舒服。医生你要相信我，我真的很痛，我只要深呼吸就更痛。那时候我就帮她听那个呼吸音，可我听说，哎，真的奇怪，她左边的呼吸音真的是比较小声，然后。可是我们左边本来就有心脏，所以心脏占掉一个空间，本来呼吸音左边右边比起来，左边本来就比较小声。但我想说，我还是给你照个 X 光看好了。就送去急诊的 X 光室的时候，他没有多久就听到一堆人咚咚咚咚的推床，然后就把他推回来，然后他就说他昏倒了。可是我看到的他死掉了，什么意思？对他没有呼吸，没有心跳了。天哪，这么对，所以她不是公主病。那时候我也觉得，哦天哪，我前面她死掉了，对，然后那时候我赶快回想，她刚刚一直往左边靠，然后那时候就看她的整个外观。这个时候大家就开始要 CPR 什么的，大家正在做 CPR 的动作的时候，我就看她整个外观，她的气管是往右边偏的，所以那个时候呢，我就拿了这么粗的一个针头，然后就直接她这么粗。怎么说？直接往他的那个左边的心脏哈，大概心脏的上面这个肺这个地方，肋骨的中间有个空间，就只把它戳进去，然后里面就听到，气就跑出来了，医学连续剧里面会跑出来，
里的感觉。对，然后气就跑出来之后，他那个气管就跑到中间了，心脏就开始跳了。已经被移动位置了。对，所以其实这是我们急诊就是医生最神奇的地方。不过前面我真的是觉得很抱歉，很内疚，我真的把她当公主了。长得漂亮也是对，我以为他吃下去说啊，就天呀！对，就他就醒过来，他还是说他胸痛，然后我们就不用插管了，也不用 CPR 了，他活过来了。那其实气胸，其实它的原理就是我们肺后，我们就是像2个很大的气球在里面，所以我们吸气吐气。气体都是在肺里面，它并没有跑到肺跟我们肋骨中间这个空腔。可是如果你的肺破掉一个洞，那个气不是就会漏出去？对，然后它一直漏出去，一直漏出去，你这个肺整个就会萎缩哦。萎缩了之外，它继续漏的话，它会把你的心脏也压扁。就像塑胶在抽真空，抽完会这样。对，它几乎就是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病人他是左边，对不对？所以他的心脏一直被挤到右边，他的心脏快不能跳了。所以他要往左边，让他的心脏可以掉下来一点，对。那可是还是不行，所以他整个就整个心脏就被压扁了，压扁到没有办法心跳起来，这个人就死掉了。后来你救活他了嘛？对，这样就救活他了。对，哇，好重要哦！真的就像那个毛巾放进去，唰，对，你都会压到没有空气，对不对？很可怕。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